就讲我在阮台公路就住伫遮啦。是啊。我本身我都出家出世，我都八十一岁啊嘛。我八十一岁啦，啊是我日本时代吼都，算讲经过日本时代啦吼，日记时代啦，啊甲经过即个有，即清朝尾啊啦吼，要都经过讲甲午战争进程啦。哦，进前的时阵也都算讲，就我这即间占大啦。哦。哎啊，以前咱老人家生得管宽，迄阵啊都毋捌一个乡村路，拢无进步啦。哦，可比讲迄阵好话嘛，也未有好话嘛。哦，好话啦，可比讲轮背啦，吼、哦，这四个的乡镇拢无，迄拢差不多因为拢都有种几间店啊咧，一地小规模啊咧，诶，店啊头安尼啦，啊那大店干。乡人就拢爱来，爱来晒地安尼啦。所以，阮迄阵啊吼，迄阵爱晒地生意，迄阵啊，阮只一间较贵啊，一个业务量吼，伊拢在做海产来伊卖，伊海产的销路吼。可比讲，伊伫咧日本，可能在日本飞过来啦，哦，都无甲无想买过来，是讲安尼贵间厝吼，哦，可比讲就一个。伫咧店口遐，入去个内底，迄规个迄个咸鱼就对啦，迄咸鱼啊啦，非常安尼哦，一礼拜就卖了了啦。讲一礼拜，迄阵我听人讲，迄阵个生意，西丽生意也好哩啦，无嘛一个拢爱来买嘛。山里啦吼，伊就甲咱这边山里啊叫海口啦吼，啊顶面那边是啊较溪州啦，哦啊溪州啊南面个落去个嘛差不多落去个赤崇。差不多都较启动个，拢迄个啊，较好卖啦。哦，迄种好卖嘛，拢来西丽买啦。诶，拢个，所以阵来西丽生意真足好个啦。哦，刚好迄当时西丽街嘛，即块算黄金地带啊。后日到阵啊，要往年来讲，十二月十五遐就开始，古早时咱咧忙搬咧种。厦门个拢徛起来，人咧皮个顶下面物件、摆物件，哎，啊，人客拢拢少啦。啊，你都北平哩，漳我县个人客拢一礼拜来咧买卖呢。哦，啊，那即摆要讲这历史，讲起来从台湾会使讲，凡是干阮一间继续安尼。西药的生意在做，无过晚就对啦。会使讲干阮一间尔。是我咯，讲起来十二岁对。待六七十年，啊，当然待了，感觉好，唔了，结果大。哎。我五十九年就在。斜对面租房子开业，后来赚了钱以后，这间是旧的房子，两间店面，我还没给公掉过去。当时一天差不多一两百个病人哦，就是恰十几个护士，我一个医师，每天接诊，每天开刀，哦，那个太忙了。我这里，我认为在这里不错的是讲，第一个，这个车子不多了哈，来去给车子老坐哈，尤其是那个卡五啊呢，那个乌烟瘴气啊呢，所以我住在这里，我这一家哈离大马嘎路比那个柏油路看很，我这里空气好。房子也比较高，那么有田地啦，那空气好，啊，我车子也少，所以车子那个乌烟瘴气也稀的，所以，然后住在那他们统计哦，住在那个十字路口的人容易得那个心血管疾病啦、啊，吸那个空气，那个车子都停在那里，哎，那里一点点哦，对心电不好，所以住在。工厂附近的人，就是有一个那种，就是说，他比如说男子，外的同班同学，
伊伫遐开业，男子啊，男子很多工厂啊，很多，哦，啊，阮同学伊较比较脑筋，他就特别住家后面一点，前面是开化缓价，啊，你都较袂讲接触那些不然很脏的空气啊那啦，所以一个人那个，我在这里就是说，车子。虽然过了这个烟，我离开那么远哦，较袂影响，哦啊，空气好，啊，柏油路很好，所以我认为我这一件是不错的了。回忆到以前的时候，你知道那个从西周南那边的哈，啊，赤东那一边啊，都挑着那个东西过来这边卖，啊，一个市场里面什么虽然不大，但是它里面哈。弄齐全嘞，五脏弄齐全啊，什么爱什么都有，哦，里面也有一个小的、小小的、很可爱的鱼市场，哎，每天在那边划。我们那个前面那个，我们那边有什么红砖，哦，前面有红砖，然后也有什么柳市啊，哦，好想好想哦，想那个柳市，以前的柳市啊，啊，就是一个路。一个延平路可以说人很多，东西也很多，看你要什么都有。因为我们东市场那边跟我们这边哈，店铺都有开嘛，哦，很多的店铺，很多店铺。那店铺它有，很多什么杂货店啊，有那个灰鸭店啦，啊，有款哎布店啦，什么店拢有。啊，我银行嘛有啦，钓鱼哥啊，三米龙庄，你说现在有什么，他就有什么，你看多好。啊，目前我还是很期望说，我们西罗一些年轻人哈，哎，可以回来带动多一点，因为我们老人家想法跟年轻人都不一样，而且他们现在玩法也不一样，很多是东西是都不一样。所以我希望我们西罗一些子弟们可以回来，再来带动我们这个东市场，哎，当活化起来会更好啊！让我希望我眼睛可以看到的时候，还是回来我们以前的热闹。我叫做魏金虎，我是在这边出生的。在这边住了有60年的，也是希望延平老街能越来越繁荣，还有待大家的努力当中。西罗老街，伫阮做囡仔的时阵，讲起啦，迄时阵阮西里老街，早期是阮做囡仔的时阵哦，会使讲上界向往的地方。因为去遐，恁无论要看戏，啊，要迄个做去遐佚佗，啊，买物件、食物件，甚至于吼，真侪迄个吼，阮做囡仔爱耍的物件吼，遐拢有。啊，所以做囡仔会使讲啦，讲东市场甲这个做老街吼，这个所在也是会使讲阮。做囡仔若有闲吼，好，是大人啊，带讲要去遐佚佗，也是讲要买物件，阮是足欢喜个，安尼参因参加安尼吼。哦啊，好你刚才最近的时阵吼，咱老街吼，叫做再生吼，啊个咱基金会吼，洛阳文教基金会是个电工所以及吼，咱这个观光局吼。啊，甲文建会上吼，拢敢斗三工吼，啊来把这老街看会当个恢复淡薄啊以前的迄个热闹的状况安尼吼。我是感觉讲，好像有一点小可有一个眉目吼，那就有希望哦。啊，你会感觉讲，这老街因的每一个店，因古早的背景上吼，迄种充满着故事。啊，你敢知影讲老街古早因遮咧，算西咧，较出名、较有地位的人吼，因遮有在伫遐开一间店。我讲这句话是可能有个人也唔知影吼，因为阮
在历史那讲延平老街吃头遐老一间店吼，哦，迄感觉讲很风光呢，哎，啊，让人感觉讲哦不得了。我常在讲吼，是毋是咱无论老岁啊、少年的时阵吼，拢来来参加咱的洛阳文教基金会办的，培迄个做导览人员吼。的培训，咱一年吼有两期至三期，甚至用日本英语的导览吼，我老伙仔训练安尼吼，啊，每一个人拢来参加咱的这个观光吼导览人员的培训，啊，我常在讲，哦，咱要先了解咱家己西里的代志，吼，啊，才有在讲互听，那就我常讲简单讲吼。咱先捌报，啊，后日咱捌这个报了啊，咱才来填报吼。哦，啊，欢迎所有外客吼，也是讲来遮佚佗头一摆，对咱感受到咱西里人的那种亲切。哦，我知道我自己西罗的好，什么地方好，什么地方好吼。我都这样在讲，啊，我都捌报，啊，我都看到这。朋友来啊，是讲无熟识嘛，无要紧，我著趁这个机会，我都有闲，我带你行行咧，逛逛安尼吼。我相信这虽然是一个小块代志，啊，但是每人若有这个提出来，我看西里吼变成一个非常有亲和力的一个小城市啊。好，谢谢。我是张义宅哈，那。现任是洛阳文教基金会的董事长第五任跟第六任啊。早期在40年代、50年代是西罗最热闹的地方，因为早期呢，我们这个西罗港可以运送这个那个稻农产品啊，运到鹿港，然后鹿港到往大陆那边去搬送。那来往的话，就在码头附近啊，那边有一个东市场啊，因为人潮带来了钱潮啊，人来人往啊，人多好赚钱，所以在这个老街上早期就是做生意的好地方。那么他们赚了钱以后，他们就把财富表现在这个建筑上。我记得我小孩子的时候，那老街呢，经过我们洛阳文教基金会，多年来的这个努力，还有加上社区乡亲的协助，慢慢现在已经渐渐有生气起来了，商店也重新开张了，东市场也有经过一番的整理，现在文创商店也都客满了，慢慢的。现在我们的这个街上的人潮也都起来了，再加上去年，周杰伦都拍摄的天台，也利用我们延平老街，拍摄作为场景，现在已经放映中，放映下来有很多人说呢，哪里拍照呢？哦，这个是西罗的老街，哦，所以现在，周休二日，很多的年轻人也带着相机。过来探访这个以往古老的乡镇，现在重新有了生气，啊，希望老街从此慢慢的能够恢复以前的风华，也带来了西罗的知名度，顺便也带动了我们西罗的产业，酱油啦、米啦、豆皮儿啦。西罗文。45年伫咧市场，到今啊。较早市场是，迄阵吼有鱼市伫咧市场内底，啊，一寡像海口乡面的吼，拢来遮化鱼啊，啊，暗时啊，住咧遮附近，啊，拢会来这个市场消费，所以，来市场消费哦，啊，所以人足济啦。啊，暗时拢到12、12点才，可能生意拢有哪做啊，安尼。啊，搁后餐厅伫啊，后迄
你感情大，哦，你感情大滴啊，所以，哦，拢生意真好。在工作单位也是，我像两姊妹哦，拢真认真地在咧促进哦，这个市场的，看一个恢复哦，啊，我真认真地做。我是蔡主管，我民国38年就出世咧西里，迄阵啊住咧对面啊。啊，14岁啊，阮爸爸买这间厝，我搬过来。啊，即马60几岁啊，我是道道地地的西里人。10几年前，迄阵啊，何美惠小姐啊，伊咧啊，迄阵啊，就算推动，迄阵即拢还袂做，伊就咧推动。有挫折无挫折，我唔知啦。我是感觉。伊迄阵啊，像挫折感真重，因为别人唔知像我，我嘛第一遍才听到这个概念，啊，我就咧想，啊，猫的旧的物啊，都甲拆掉翻新就好嘛，这老的是要创啥物，安尼敢对？渐渐安尼听伊这个概念讲了吼，哎，那就对哦，所以到尾啊，几年后，我的感觉。可能别人我同款，哎、欸，认同的渐渐坐起来，发到即卖结果，无要训话免讲，有要训话的，伊有在了咧即个附近训话，安尼伊就哪人下班就转来，三代同，对西里人来讲，做水的卖讲啦，讲做水的，被三代同堂好像是奢望，啊，三代同堂的好处。第二代认真打拼，赚钱。第一代咧创啥物了？含饴弄孙。啊，对第三代咧，嘛未讲咧，即卖有诶囡仔讲啥物？挂锁匙钥匙号啊，伊就无即款情形啊嘛。老人老，嘛免像即卖社会问题，因为有第二代带做伙嘛。啊，老早三代同堂，真好。啊，但是西里即款规划，唔发达。啊，凡事是我带西尼，家己感觉西尼真好，嘛不一定。你看地，我就是感觉，安尼才真好啦。我就细汉13岁哦，嫁新就家一个人来西尼，来好美院厝个有西啊。啊，我就较戆哦，一学18年，你知哦，一学18年啦。啊，甲因着带18年，出来个出来，我13岁就来到今嘛，已经63岁。我会使讲，地是正西尼人啊，我来西已经50年啊。做迄阵廖东恩，拄仔做咱洛阳基金会董事长，迄阵要招这条老家吼，我歹招你知无？迄阵我着在头顶顶，甲伊，甲对面咧，迄马仔即王兴去啊，几下拢参迄个原装迄个后尾党迄个精英志啊，就拢咧招招咯，定来嘛去用杀边杀到党啊。我对这个老家我着有希望，讲啊，咱台湾是海岛国家，一定爱做观光诶，照前途啦。我就想，无你都做咱西里的上重视的三宝：米、豆油、鸡鸡做三个做白做伙，西里三宝人嘛会去翕啊，人嘛足欣赏的啊。过来你伫，伊用小可能可能阿古里做的，我呢西里七坎，你七个甲摆来个啦，莫甲装卡，叫来多去享受一下，来到咱西里大桥头遐了，摆七坎。你看人欣赏袂，人一定话去翕相。哦，来西里看七坎，来西里桥头看乡村的西里桥，60年啊，后边还佫阿先生伫遐咧拍拳头。你看少年人嘛欣赏袂，大家嘛三十，一带到吸收少年人，才会带入来啦。少年人会当传老爸来看，所以阮的碗粿嘛是用碗安尼啊。我叫做林月英，我伫古坑过来遮吼，我伫遮已经住30多年啊。我是感觉这条街真有人情味。吼、哦、啊！大家在厝边嘛，拢在了拢足有感情的。啊，即马游客嘛渐渐多啊，我对这条老街我感觉真有希望。我在这住了一辈子，我印象就较早吼，这市啊吼，算足热闹的。定定啊，半暝拢爱红叉，两三点。
因为吼，阮厝边隔壁遮有餐厅，啊有迄个天上饭桌啊吼，暗时拢有人啉酒吼，逐工也起来拢会去很吵。老家我是希望阮老家会当人哪来哪济，希望老家愈来愈好啊。我是杨建信，啊，住伫咱西丽延平老家遮，我已经53岁啊。啊，自阮阿祖遐算世纪顶代祖先传落来，拢伫咧咱西丽老家遮啦。即间店自阮阿公、阮爸爸甲我啊算3代啊，已经换了50-60年诶历史啊啦。对老家希望当然拢会看愈老越好哦，啊看呾人潮一直来，啊我呢，大家生活较富裕安尼，即、这个期望就是，咱一寡我呢软体还是啥物公部门的吼，啊甲发送出去，吼大家拢知咱西丽老家即个古早的厝是真历史真悠久啊啦，啊佫保存了。足完善诶，啊，搁用讲上长、搁上大条诶一条老街啦，啊，看啊，搁尽量好发送出去，啊，遮啦吼，啊，看啊，搁大家自好家己约束，看家己家庭，呐，厝内底诶环境啦，啥物遐，我拢有通搁整理安尼吼，尽量好较好势，互人来啊较好印象安尼啦。我是这个西螺东市场文创聚落的会长，我叫做苏文俊，我家己开的是叫做巴乃木作坊，啊，这个作坊的意思是创作坊，所以我每一方面啊，有能够创作都可以创作，但主要我是以画油画为主，那我是彰化县大春国中校长退休，啊，因为退休的近期我受伤。啊，到位拢袂去的，才去社区大学学油画。啊，才知影我家己也画图，啊，就准备画到即嘛，啊，即嘛3年啊。啊，那画也有卖几幅出去了，啊，主要我是来这边画图。那我这边店里面所摆的这些收藏啊，其实是主要在分享的，所以我这观光客的曝光率很高，因拢会来翕相，尤其是外国观光客，拢看到啥拢翕，敢若拢毋捌去过去安尼吼。所以我开这个店。主要是我来画图，但是物件是咧分享的。我这里很少做生意，我来这2年吼，我发现，进来的伙伴哦，这创作型的伙伴，愈来愈多，而且他们都很有自己的独创性，蛮好的。所以现在老街渐渐有起色，但不够，那我们最想的是说，咱公所哪会使，好这有创作的这伙伴吼。也即个租金较少，吼、哦，安尼是会较好。甚至吼，即附近有足侪迄个空的即个老厝，即老厝若有法度吼、哦、去接洽，互阮来做迄个创作空间吼、哦，那会更好。我最后的理想就是说，有人愿意，伊老厝有咧用啊，互阮来做创作空间来摆设，吼、哦、啊，除了对。保留这个我们西螺的老文化哈、哦，有帮助以外，好、哦，也可以让很多人的生活更充实。大家好，我是黄树令，很高兴能够回到西螺延平老街，开设玉资方工作室。我在这边是延平路35号，我是从事布批剪贴花画，是从客家花布。剪下花跟叶，重新去组合、去拼购，贴在进口的卡纸上。那在这一部分是有获得专利证书。那我还有做一些当地的一个丝瓜布的创作。那丝瓜布的话，我做了很多样，有背包、有拖鞋、有其他的玩偶。那我尽量就是朝着实用性、多样性来做变化。那我希望说，
在我们的东市场老街可以看到很多的很丰富的一些不同的产品能够进驻，那跟来自四面八方的游客来分享。其实在这边做最高兴的，除了说当工作室以外，很多来自北中南的游客，他们来到这边参访，我觉得最高兴就是认识不同一个城市的一个游客，因为他会跟我们分享他到其他的老街还是其他的一些有文化特色的地方，他会做比较，那我们无形中也可以获得很多的经验跟薪资。所以我觉得在西游老街这边真的是有他的人情味，有他的一个文创的一种艺术性。那因我们这边多了不一样的是，大家来到这里会觉得很轻松很愉快，然后不会有太商业性的一个感觉，所以他们很悠游自在的在这边逛街，然后跟我们店家来做一些访谈，那几乎都变成好朋友了。对，所以我觉得老街跟人家不一样的地方就是这么样的纯真，这么样的简单，希望大家都能够来这边走走，来这边看看。我是秋君啊，我在西螺老街已经第二年了，然后我觉得这一条街就是我们在地人经营的一个商圈啊，然后我们希望把我们西螺的观光特色做出来，然后像我在这边是做手工皂，然后我把云林的农特产做到手工皂里面，希望把我们在地的特色做出来，让来这边的游客有在地的伴手礼可以带回去的。我原本就是西螺人啊，那回来这边也大概两年的时间。那从前本来是在都市的地方工作，对。那回来这边其实主要开这家店，就是想说啊帮西螺在地的东西打一些广告，然后刚好有机会来到东市场。那因为最近有在做一些老街活化，那刚好有这个机会就进来这边。那当然我们也蛮期待说，哎，有这个机会进来这边。那进来这边，那配合在地的公所，还有在地的一些文化资产，然后把老街这边更活化，然后把稀有的东西带出去。这两年回来，慢慢有在活络，然后也有越来越多的游客来到这边。那在配合，就是因为我们自己本身有在做一些类似网络行销的东西，那 Facebook 也很现在大家也都有在用，那就间接带一些可能一些在网络上的朋友，然后来到西螺这边。我是叶佑全，那我今年在西螺这边只有待将近半年，对。那我希望在西螺这边开店啊，可以希望促进这边的发展。那我也觉得西螺这个地方还不错，所以未来应该会有蛮多人会喜欢来这边。主要是让人家有种慢活的感觉，对。就是你如果有比较有空闲的时间啊，你可以来我们店坐一坐，喝杯咖啡，看个书，打发一下时间，这样。我是许丽玲，那我是来自台中。那去年因为经由那个西螺的好朋友，那他非常热爱这一条老街，所以因为他带我来逛这条老街，然后就因缘机会就遇见了这个西螺老街最美的房子，然后就顺利的买下来。那经过一年的整修呢，我们大概是今年的五月份左右就开始试着去营运。那我们在这个空间呢，最主要是分享，因为我们觉得来逛西螺老街，然后很悠闲的看着这些房子的时候，那也很想找一个地方坐下来，那可以听听老街的故事。那其实我觉得哈，这一年多来，我发现西螺老街有好多故事可以讲，然后每一间老屋都有很精彩的故事。那我也很想去收集这些故事，
那有机会不只讲我们中和的故事给你们听，我希望可以讲更多的故事给你们听。那经过这一段时间的营业哈，发现哪些人最热爱这一条街？艺术家，从事艺术工作的人，然后他们几乎是狂热，然后每个人都会问我说：“哪边还有房子要卖？”对，然后他们就很想说：“哦，如果这边还有房子要卖，他们也很想马上进驻。”那为什么会他们那么喜爱这些东西？因为其实也许住在西螺的人没有感受到，啊，但是因为我们当初来从台中过来这个地方，那看到这条老街这么淳朴，这么宁静，其实是很被吸引的，因为台湾的老街好像没有一条是这个样子，所以我对这条老街最大的期许就是说，真的房子真的要保留下来。对，那店家当然我们不用去说你一定要什么样的店家才可以进驻，但是唯一的希望说进来的店家要好好爱护这边的房子，也尽量不要去破坏它，然后大家都把这个老街的原貌保持得很好，我相信会吸引很多很多艺术家进来。那如果说我们有房子四处给他们的话，我相信他们是非常愿意的。我们这间美术馆是主要是由王老师、王秀琪老师的作品，他都是以铜雕系列的为主题。那他的作品里面大部分都是以亲情系列，还有我们一般的以前的民情风俗作为主体。我希望说有这一个王秀琪老师的艺术品可以带给大家有一些文化的气息，然后大家都可以欣赏到王老师的作品。真认真咧做啦！我是蔡祖源，我民国38年就出世咧西里，迄阵啊住咧对面啊。啊，14岁啊，阮爸爸买这间厝，我搬过来。啊，即卖60几岁啊，我是道道地地的西里啦。10几年前，迄阵啊，何美惠小姐啊，伊咧啊，迄阵啊，就算推动，迄阵即拢还袂做，伊就咧推动。伊有挫折无挫折，我毋知啦。我是感觉，伊迄阵啊，像挫折感真重，因为别人毋知听我，我嘛第一遍才听到这个概念，啊，我就咧想，啊，猫的旧的物啊，都甲拆掉翻新就好嘛。即老的是要创啥物？安尼敢对？渐渐安尼听伊即个概念讲了吼，哎，那就对哦。所以到尾啊，几年后，我的感觉可能别人无同款，哎，认同的渐渐侪起来，就看到即卖结果。无要训话免讲，有要训话的，伊有在了咧即个附近训话，安尼伊就啥人下班就转来，三代同堂。对西里人来讲，做水的卖讲啦，讲做水的好，被三代同堂好像是奢望啊。三代同堂的好处
第二代认真拍拼趁钱。第一代咧创啥物料？含饴弄孙。啊，对第三代咧，嘛未讲迄即摆有诶囡仔讲啥物，挂锁匙钥匙号啦，伊就无即款情形啊嘛。老人老，嘛免像即摆社会问题，因为有第二代带做伙嘛。啊，老早三代同堂，真好啊，但是西丽即款规模。我带啊，啊，凡事是我带西尼，家己感觉西尼真好，嘛无一定。你看地，我就是感觉，安尼才真好啦。我就细汉33岁哦，嫁新就家一个人来西尼，来好苗因厝个有西啊，啊，我就较戆哦，一学18年，你知哦，一学18年啦，啊，甲因着带18年，出来个出来，拄13岁就来到今嘛，已经63岁，我会使讲地。是正西的人啊，我来西已经50年啊。就迄阵廖东因拄仔做咱洛阳基金会董事长，迄阵要招这条老街吼，我歹招你知无？迄阵我着在头底顶，甲伊甲对面的迄马西即个王兴去啊，几下拢参迄个原装的后尾党迄个郑英志啊，就拢在招招咯。定来嘛去用杀片杀到当啊，我对这个老街我着有希望，讲啊，咱台湾是海岛国家。一定要做观光的较前途啦！我就想，无你都做咱西个的上重视，都三宝米、导游、四季做三啊，做白做伙，西个三宝人嘛会去翕啊，人嘛足欣赏的啊。过来你，你用小可能可能阿古里在做的，我呢西个七坎，你七个甲摆来个啦，莫甲装卡，叫来多去享受一下，来到咱西个大桥头遐了，摆七。七坎，你看人会欣赏袂？人一定话去翕相，哦，来西丽看七坎，来西丽桥头看乡村的西丽桥，60年啊，后边还佫阿贤西伫遐咧拍拳头，你看少年人嘛欣赏袂？大家嘛三十，会带到会吸收少年人，才会带入来啦。少年人会当传老爸来看，所以阮的碗粿嘛是用碗安尼啊。我叫做林月英，我伫古坑过来吃吼，我伫遮已经住30多年啊。我是感觉这条街真有人情味，吼、哦、啊！大家在厝边嘛，拢在了拢做有感情的。啊，即马游客嘛渐渐多啊，我对这条老街我感觉真有希望。我在这住了一辈子，我印象就较早吼，这市啊吼，算热闹的咧，定啊半暝拢爱用差啊2-3点。因为吼、哦，阮厝边隔壁遮有餐厅，啊有迄个天上饭桌啊吼，暗时拢有人啉酒吼，逐天也起来拢会去很吵。老家我是希望阮老家会当人哪来哪坐，希望老家愈来愈好啊。啊，我是杨建信，啊，住伫咱西丽延平老街遮，我已经53岁啊。啊，自阮阿祖遐算世纪顶代祖先传落来，拢伫咧咱西丽老街遮啦。即间店自阮阿公、阮爸爸甲我啊算三代啊，已经换啊50-60年的历史啊啦。对老家希望当然拢会看愈老越愈好哦，啊看呾人潮一直来，啊我呢，大家生活较富裕安尼，即、这个期望就是，咱一寡我呢软体还是啥物公部门的吼，啊甲发送出去，吼大家拢知咱西丽老家即个古早的厝是真历史真悠久啊啦，啊佫保存了。足完善的，啊，佫用讲上长、佫上大条的一条老街啦，啊，看啊，佫尽量好发送出去，啊，遮啦吼，啊，看啊，佫大家做好家己约束，看家己的家庭，呐，厝内底的环境啦，甚物遐，我拢有通佫整理安尼吼，尽量好较好势，互人来啊，较好印象安尼啦。
我是这个西螺东市场文创聚落的会长，我叫做苏文俊，我家己开的是叫做巴乃木作坊，啊，这个作坊的意思是创作坊，所以我每一方面啊，有能够创作都可以创作，但主要我是以画油画为主，那我是彰化县大春国中校长退休，啊，因为退休的进修啊受伤，啊，到位拢未去的，才去社区大学学油画，啊，才知影我家己要画图，啊，就进步画画真嘛，啊，今嘛三年啊，啊，那画也有卖几幅出去了，啊，主要我是来这边画图，那我这边店里面所摆的这些收藏啊，其实是主要在分享的，所以我这观光客的曝光率很高，因拢会来翕相，尤其是外国观光客，拢看到啥拢翕，敢那拢唔捌翕看过安尼吼，所以我开这个店。主要是我来画图，但是物件是咧分享的。我这里很少做生意，我来这两年啊，我发现，进来的伙伴哦，那创作型的伙伴，愈来愈多，而且他们都很有自己的独创性，蛮好的。所以现在老街渐渐有起色，但不够，那我们最想的是说，那公所哪一些，好在有创作的这伙伴哦。也这个资金较少，吼、哦，安尼是会较好。甚至吼，即附近有足侪迄个空的这个老厝，即老厝若有法度吼、哦、去接洽，互阮来做迄个创作空间吼、哦，那会更好。我最后的理想就是说，有人愿意，伊老厝有咧用啊，互阮来做创作空间来摆设，吼、哦、啊，除了对。保留这个我们西螺的老文化哈、哦，有帮助以外，好、哦，也可以让很多人的生活更充实。大家好，我是黄树令，很高兴能够回到西螺延平老街，开设玉资方工作室。我在这边是延平路35号，我是从事布批剪贴花画，是从客家花布。剪下花跟叶，重新去组合、去拼购，贴在进口的卡纸上。那在这一部分是有获得专利证书。那我还有做一些当地的一个丝瓜布的创作。那丝瓜布的话，我做了很多样，有背包、有拖鞋、有其他的玩偶。那我尽量就是朝着实用性、多样性来做变化。那我希望说，在我们的东市场老街可以看到很多的、很丰富的一些不同的产品能够进驻，那跟来自四面八方的游客来分享。其实在这边做最高兴的，除了说当工作室以外，很多来自北中南的游客，他们来到这边参访，我觉得最高兴就是认识不同一个层次的一个游客，因为他会跟我们分享他到其他的老街还是其他的一些有文化特色的地方，他会做比较，那我们无形中也可以获得很多的经验跟薪资。所以我觉得在西螺老街这边真的是有他的人情味，有他的一个文创的一种艺术性。那因我们这边多了不一样的是，大家来到这里会觉得很轻松很愉快，然后不会有太商业性的一个感觉，所以他们很悠游自在的在这边逛街，然后跟我们店家来做一些访谈，那几乎都变成好朋友了。对，所以我觉得老街跟人家不一样的地方就是这么样的纯真，这么样的简单，希望大家都能够来这边走走，来这边看看。我是秋君啊，我在西螺老街已经第二年了，然后我觉得这一条街就是我们在地人经营的一个商圈啊，然后我们希望把我们西螺的观光特色做出来，然后像我在这边是做手工皂，然后我把云林的农特产做到手工皂里面，希望把我们在地的特色做出来，让来这边的游客有在地的伴手礼可以带回去的。我原本就是西螺人啊，那回来这边也大概两年的时间。那从前本来是在
都市的地方工作，对。那回来这边其实主要开这家店，就是想说阿邦西罗在地的东西打一些广告，然后刚好有机会来到东市场。那因为最近有在做一些老街活化，那刚好有这个机会就进来这边。那当然我们也蛮期待说，哎、欸，有这个机会进来这边。那进来这边，那配合在地的公所，还有在地的一些文化资产，然后把老街这边更活化，然后把稀有的东西带出去。这两年回来，慢慢有在活络，然后也有越来越多的游客来到这边。那再配合，就是因为我们自己本身有在做一些类似网络行销的东西，那 Facebook 也很。现在大家也都有在用，那就间接带一些可能一些在网络上的朋友，然后来到西罗这边。我是叶佑权，那我今年在西罗这边只有待将近半年，对。那我希望在西罗这边开店啊，可以希望促进这边的发展。那我也觉得西罗这个地方还不错，所以未来应该会有蛮多人会喜欢来这边。主要是让人家有种慢活的感觉，对，就是你如果有比较有空闲的时间啊，你可以来我们店坐一坐，喝杯咖啡，看个书，打发一下时间。去年因为经由那个西罗的好朋友，那他非常热爱这一条老街，所以因为他带我来逛这条老街，然后就因缘机会就遇见了这个西罗老街最美的房子，然后就顺利的买下来。那经过一年的整修呢，我们大概是今年的五月份左右就开始试着去营运。那我们在这个空间呢，最主要是分享，因为我们觉得来逛西罗老街，然后很悠闲的看着这些房子的时候，那也很想找一个地方坐下来，可以听听老街的故事。那其实我觉得哈，这一年多来，我发现西罗老街有好多故事可以讲，然后每一间老屋都有很精彩的故事。那我也很想去收集这些。那有机会不只讲我们中文的故事给你们听，我希望可以讲更多的故事给你们听。那经过这一段时间的营业哈，发现哪些人最热爱这一条街？艺术家，从事艺术工作的人，然后他们几乎是狂热，然后每个人都会问我说哪边还有房子要卖？对，然后他们就很想说哦，如果这边还有房子要卖，他们也很想马上进。那为什么会他们那么喜爱这些东西？因为其实也许住在西罗的人没有感受到，但是因为我们当初来从台中过来这个地方，那看到这条老街这么淳朴这么宁静，其实是很被吸引的，因为台湾的老街好像没有一条是这个样子，所以我对这条老街最大的期许就是说真的。房子真的要保留下来，对。那店家当然我们不用去说你一定要什么样的店家才可以进驻，但是唯一的希望说进来的店家要好好爱护这边的房子，对，尽量不要去破坏它，然后大家都把这个老街的原貌保持得很好，我相信会吸引很多很多艺术家进来。那如果说我们有房子四处给他们的话，我相信他们是非常愿意。我们这间美术馆是主要是由王老师王秀琪老师的作品，它都是以铜雕系列为主题。那他的作品里面大部分都是以亲情系列，还有我们一般的以前的民情风俗作为主体。我希望说有这一个王秀琪老师的艺术品，可以带给大家有一些文化的气息，
然后大家都可以欣赏到王老师的作品。作品里面大部分都是以亲情系列，还有我们一般的以前的民情风俗作为主体。我希望说有这一个王秀琪老师的艺术品，可以带给大家有一些文化的气息，然后大家都可以欣赏到王老师的作品。